哇，好重啊！你们看到这是什么姿势？我们今天洗缅因，超大只，超帅，你们绝对想象不到。主人走了，我们直接开始。像缅因这个品种，我都不用去测试，通用性格就是乖。表面看着很酷很凶，其实它的内心超温顺，超好。您好啊，大哥，出来吧，欢迎光临。诶，我把你倒出来，呀，真沉啊！哇，这么大只。你们这样子看，可能显得它不是很大只。来，第一视角给你们看一下，看到没有？这是我的手放在它这里，你们得想一下它有多大只。抱起来给你们展示一下。哇，大不大？这身长屁股得有个1.5米，好重啊！体重应该也是有个20斤。来，宝宝，初次见面，咱们先用眼神培养一下感情，好不好？哎，这眼睛超好看，好绿啊，真帅真酷。再看他的鼻子很挺，眼睛超绿，五官端正，真的是一表人才。看这大耳朵，这聪明毛。再看他的手，比我2个手指都大了，大脚丫子。哎，大哥，你能不能稍微的动一下？等一下不要以为我们是搞剧本了，一出来在桌子上面动也不动，真的跟个假猫一样。防护动了，咱们先给他做基础检查，看一下有没有黑下巴。很好，黑下巴很干净。看一下耳朵怎么样？有耳油，这种属于正常的，也很不错。再看一下油尾巴油不油？是有一点油的，这种要给它去油了。皮肤没什么问题，粉粉嫩嫩的，真棒！哎呀，亲一个好不好？真乖。我们常规基础检查给他检查完，咱们现在就给他剪指甲。我们剪一下指甲好不好？不对，不是剪指甲，是美甲，给他做个美甲。通用缅因的性格就是这样子。你咋那么乖呢？长得是真的帅，真的酷啊，看着很凶，其实呢很乖的。像这种性格的猫，你一天给我来20个，我都给它洗。下班了我还得加班给他洗。虽然说大只了点吧，但是性格好，问题都不是问题。你面向镜头好不好？你主人要求说要给你上视频了，炫猫，妥妥的炫猫来了。像它这种耳朵里面只有耳油，没有棉签沾点耳液，简单的给它擦一下就好了，不用特意的去洗它。洗个耳朵也好乖，不要说你们羡慕了，我都羡慕了。撸一撸，撸一撸，不撸还不撸。好了，梳梳毛，梳完就可以下水洗澡了。他屁股毛是不是还没剃啊？太乖了，太乖了，把这事给忘了。像这种长毛猫，屁股毛是一定要剃的，不剃的话，它如果那个啥，你就会很头痛。有点味道，可以了吧？现在可以梳毛了吧？浮毛都给你刮一刮。哇，刮那么几下，一撮，再来一撮，再来一撮。来，赶紧给我梳一梳，感觉我还打结了。你们看这大尾巴，松鼠尾巴有的一比。好了，梳毛完毕，下一步洗澡。咱们下水之前，先把它这个油尾巴给它洗了，直接把毛发给它分开。你们看这些黄黄的都是油，去油精华直接往上面抹，抹了之后呢，就搓，就这样子给它搓。走了，洗澡去了。哇，我感觉这个盆都小了。哦吼，真淡定，剧本肯定是剧本。来，小黄鸭先给你安排上，好不好？别人有的他也有，别人没有的他也得有。哎呀，真乖呐，你太乖了呐！像它这种性格好的猫，不怕水，你想怎么洗就怎么洗，想怎么弄就怎么弄，都不用去担心它应急的问题，对不对？你说我是来享受洗澡的，你看别人家那都是啥都一来呀，嘎叽嘎叽嘎叽呱呱呱的，是不是？来，靠这里，看镜头，保持立正，乖不乖？你们就说乖不乖？太乖了，简直就是梦中情猫级别。那里有什么好看的？看镜头。这小黄鸭掉了，看镜头。好。大哥，你们看到这是什么姿势？你这是干嘛？起来！淹了，洪水来了，等下淹了。小黄鸭放一边，下巴洗一洗，搓一搓，把脸也洗一洗，鼻子挖一挖。哇，这么大块！出锅！第2遍护毛术给你安排上。好了，
放进烤箱，给它烤那么981分钟。A few moments later. 看了吧？走了，回家了。喂。先把自己放进冰箱，待下一天没人煮汤。我来帮你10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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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感受凉爽。嘿，好了，面向镜头，咱们跟镜头说拜拜。喵小弟，谢谢您的观看哦。